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我若是万恶罪魁总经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请求集合。到即摆你才知我是老和尚。到即摆你才知我是老和尚。阿拉是香港自然爱情的美丽城市，心到亮，心到亮，剧情上，我是甲要入去的。无奈就是心肌骨，日头看到满天星啊，我就是风闻一时，惊动江后苏艳文啊，哈哈哈哈！我是2024年寿环金啊！哈哈哈哈哈哈哈！苏艳文，今日我就在虎尾车头等你，苏艳文，我就甲你。一斤锅背吧。啊，前辈，小女子来了，伤慢哦。我即马要讲什么话呢？女子，你可听到我的声音？我醉了，我的爱你。各位观众，你可听到我的声音吗？若要讲是这个故事啊，噔噔噔，背的满了自己，哦那爱满目。有人听我讲话无？你拢无能，加些笑容，一个当小，一个脑筋动，早起变伊，人生公义，已经要起经验咯。咱即马是咧讲什么笑话呢？会记得昨我则拄便自摆出来，但是
想要吃香鸡排。撤退！撤退！撤退！么，么，么。今晚要讲倒数咧，我会当对我的爱人讲什么话呢？我醉了，我的爱你。啊，我现在能说什么话呢？When I choose to the baby, baby, my grandmother in the cradle in the spore. 哇！战争已到，我已经钓到一千啊！Every night is my dream. I see you, I feel you. Every time you know you go. 么么哒，我现在要说什么话呢？打得不错。救命！我醉了，我的爱你。无论做什么事，你侬我侬，也吃小路，一个长小，一个老一路，三更八伊成功已经要去遥遥。我现在要说什么话？哈哈哈！你们听得懂我说什么话呢？哈哈哈！我现在要干什么呢？你们听得懂我说话吗？请关注一下，么么哒。哈哈！现在要说什么呢？打得不错。救命！请求集合。请求集合。人生向右看齐。我现在要说柔情，多少柔情多少美。你懂得我在说什么吗？现在就是。F11234电台在跟你介绍我们的节目。不要笑了。
那现在我们要讲什么呢？唱一首歌 ，Say goodbye, say goodbye， 昂首广布不了一丝精彩。那现在要说什么呢？啊，我不说了。打得不错，救命！打得不错，救命！我的眼睛已经肿得像包子一样的大，好痛，好痛！打得不错，救命！我都被打了，你们还拍手吗？我的双骨修复的不错了，你们要我说什么呢？请关注一下么么哒。